北极铁虾、撸串，还有金枪鱼啊，还有小青龙，还有海螺、今晚海螺、辣酱蟹、今晚章鱼。你看为什么？开始录。海鳌虾、红魔虾，还有毛毛虫，几个肉，太大了，还有香浓。这个红魔虾太完美了。虾王，这是虎虾，这是它的膏。这虾线要去掉。
个虾非常甜。大五虾配小五虾，超大红纹啊！花，这花真多。冰淇淋感觉，香味哪里？这黄不是很多。微动这脑子会完整，爱心的形状。这几个红虾太完美了，有伤。满紫满黄小青龙，满身鱼子，大虾线。3万颗虾宝宝，但是都是我捞的。虾线团，皮。这花真多，这个花，红毛虾自由，我提前去下线了。看我吃了几只。时间吃下去。